这是只有男人能懂的疼痛。晚上我正在介绍这个，他们在旁边围着我想吃一口，结果我被狠狠地踢了一脚。我调出了监控，锁定了行凶的小狗，可以非常清楚地看到是小白脸。欢迎使用10。谢二婆，Later。你笑我，他笑我，一把扇二婆。早上好呀，小白脸儿。